红概率理财，他说有关红与绿的系数下列何者正确？光在雨滴中两次折射，一次反射，这个形成呢红啊，金色闪后形成红，这个对啊，哦，就是两次折射了啊，两次折射，一次全反射，这 A 是对的，在 B，红的颜色较浓，这也对啊，因为它走的路程比较短。有红一定有，你就错了。有泥一定有红，红比较容易造成，泥的话比较不容易造成，所以 C 是错的。红在低处这个对了，泥在高处这个对。好，泥因为泥的仰角比较高嘛，这个红的仰角比较低呀。每个人所见的红的位置不同，这个对了，因为它那个角度要固定嘛，所以每个人看见那个红的话，都来自于不同的小水滴，所以答案应该选 A、B、D。